大家来到我们徽商文化讲堂。今天呢，我们是请亮灯姐姐啊，亮灯来跟我们分享每一天快乐的生活。请。谢谢陈良老师的介绍，感谢大家的光临。今天外边天气非常好，然后我们在座的各位朋友心情非常快乐，非常阳光灿烂的来到这里，大家都是追求快乐的人，所以谢谢大家。这个飞沙文化讲坛呢，是要让中华传统文化荡漾在飞沙河上。所以我在讲这个题目的时候呢，我还在想，这个生活算不算文化？后来呢，我就上网去查了一下，这个在这个维基百科上说了，文化呢包含好多，什么法律啊，什么建筑啊，甚至它都算文化。最后归结一句话，就是说一个民族啊，在这个地区所有的生活方式，就是它的文化。那我们飞沙文化讲坛讲的就是我们居住在北美的这些华人，在这块地方生活的那些事儿，所以这就是我们的文化，心里有底了。然后呢，前几期呢有这个洛夫老师啊，他讲过我的诗意生活洛夫老师那个诗意生活呢还有我的这么小的粉丝报道了，我听到了非常开心。那洛夫老师讲的诗意生活，我们作为普通人呢，达不到。诗意生活是生活的一种更高的境界那得要有诗魔的天空才行。我们连诗人的天空还没达到，中间差着好几个大气层呢，对吧？但是我们要达到快乐的生活，这个努力还是能够达到。作为这个题目呢，快乐生活每一天，我不是为了这次讲课拟的这个题目。当我接到说要到飞沙讲台来讲课的时候，我一下就想到了，那我只能讲这个，我就讲这个有体会我有底气站在这儿，这么瘦有底气站在这儿讲快乐生活，因为呢，我到了加拿大以后，在网上开帖，那底下有一个个性签名，我那个签名打那个时候就写的快乐生活每一天，因为到了一个新的地方，那个是我追求的一个目标好多人说快乐生活每一天，在座的不知道有没有带着这样一个疑问网上就有人说了，那根本不可能做到，谁提这个话的？那生活苦辣酸甜的，你想快乐生活每一天，你这就是傻子，傻子他才能快乐，一天傻乐呵这种理解，他不懂生活，快乐它不是傻乐呵，它是一种追求。我们今天讲这个课题呢，我将分3个部分。第一呢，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要讲这个快乐；第二呢，就是说生活当中有哪些影响我们快乐的事儿第三就是如何改变。好多人追求这一辈子怎么成功，尤其是在国内，那你为什么要讲快乐呢？有什么意义呢？其实呢，这个是不矛盾的。成功是什么呢？成功是想着你要得到的。你要得到，你把这个东西得到，那么就是成功。那么幸福和快乐是什么呢？就是想着你已经有的，你已经拥有的东西，那就是幸福快乐。可是往往呢，人们呢总是瞄准着那些成功的目标去追求，成功了之后呢，这个目标我再追求下一个目标，这也是人生的意义。那么得到的这些呢，你身边已经有的呢，往往就忽略了，需要人去提醒。幸福也要时时提醒。幸福和快乐是一种自我的感觉。咱们都知道世间什么最宝贵呢？生命。对于人来讲，人的生命就是最宝贵的。人的一生，当你在默默过日子的时候，每天陷在生活琐事当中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一生很长。那有的人呢，还觉得我得熬这日子，什么时候熬出头呢？对吧？但是当你回头往回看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一生很短，真的很短。人都说人生有3晃，一晃长大了，2晃老了，3晃没了。我们来算1账，过去讲人生70古来稀，
现在呢，人生80也不稀奇，对吧？那么我们为了算账方便呢，就是说以人生能活到83岁，我们来算一笔账。那么人生只有3万天。移民的人呢，不算是留学生，大部分都是从中年以后才过来的。那么人生呢，起码已经过了1半了，有了吧？按我个人来算，2/3过去了。如果你手里头有15000块钱的存款，你会觉得钱很多吗？不多吧？怎么办呢？省着花，算着花，能不花的就不花，对吧？1万多块钱真不多。那么人生你算一算，就剩1万多天了。那你要怎么过呀？人生不能省，只能珍惜着过。生命之谜，就是说我们都在时间这趟列车上，在时间的裹挟下，你停不下来，你时间省不下来，只能珍惜着用。那么珍惜什么时间呢？过去的已经过去了，你再怎么想都回不来了。未来的还未知，你只能是去理想、去幻想、去希望。可是怎么样，你不能把握，你只能把握的只有今天。所以生命的大事一定要常提醒。这个就是说我们今天讲快乐的意义。人生谁不想追求快乐呀？很少有人说我不想快乐，我深沉。那你深沉，你是达到一定境界了，你一定内心也是安宁的，也是快乐的，对吧？而且呢，不是说有钱就快乐，也不是说站在这儿只有马云能讲，因为他有钱马云他能讲，我们每个人都有资格站在这儿来讲，因为一会儿我们大家都能体会到，就是说快乐的生活由你自己来把。在生活当中呢，柴米油盐酱醋茶，我们人呢有7情6欲，喜怒哀乐悲恐惊生活就像一团麻，总有那解不开的小疙瘩。然后你会遇到好多不如意的事儿，失学了，失业了，失恋了，失婚了，就不如意的事儿谁都有。没有说你看某个人成功了，他什么事儿都如意，不可能。他现在可能挺如意，可能下一个阶段他不如意，起起伏伏。如果你这一生什么都没经历，平平淡淡像白开水一样，那人生还有意义吗？没有意义了，你就把自己关在屋里，你什么都不做就完了。那个人生是最安稳的，什么烦恼也没有，谁也不接触，神仙的日子最好。可是有人愿意提前去过神仙的日子吗？没有，生活它就是这样，你就要去坦然去面对。生活当中呢，所有的事儿归根结底都要通过你个人来体会，都是通过你来反映。我对自己不满意，那我生活我就不快乐。那我周围的人，他们做些事儿说的话，我不爱听，那我也不高兴。对我所处这个环境我也不满意，也打击我的生活信心。最后是什么呀？都是自己。你对自己不满嘛，你首先就快乐不起来。说到这儿呢，我现在今天举例都举咱们移民先说我自己。我可能还没有机会跟周围的朋友来介绍我自己，为什么呀？没有时间，我在忙着过每个今天。人们常说呢，就是说，当你在回忆着过去的时候，你就老了。我记住这句话了，我还没老，因为我还没开始回忆过去呢，还没空回忆呢。因为在国内的时候呢，工作基本分成2部分。第一部分呢，就是说在企业里做教育工作。那当时我们有职工学校，我做副校长，校长就是我们那个工厂的厂长，挂个名儿。当时给职工发高中证什么的都是有效的。那时候还没有什么假证，我们发的都是真的然后有员工要去进修学习，都在我这儿审批，有点小权利的然后后来呢，这企业呢就整个沈阳重工业城市嘛，大家都下岗，改革嘛，所有的工人都成下岗工人了。所以那个时候呢，那我就发挥我的优势，我就去讲课。省劳动厅他组织一个再就业讲师团，我就参加那个讲师团。那里头呢，除了大学的教授、经济学家，再就是政府官员，劳动局的政府官员，只有我一个是从企业去的，可能是有代表性吧那么讲课呢，有省委组织部组织党员坐在这儿来为大家讲一讲，下岗了党员要带头重新就业，
然后市妇联组织妇女坐在这儿，我们给妇女讲课。当时沈阳有个五爱市场，全国挺有名的，还拍成电视剧了啊。那朋友知道，那个时候呢，第一批创业的小老板，把他们集中起来，一大堆的告诉他们，你们不但要自己创业，你们还要前店后厂，要给其他人创造就业机会，啊，就给他们讲。后来呢，再讲就去省电视台讲，去电台播音。我记得有一次呢，晚上在那个沈阳电视台，晚上讲完课出来之后，那出租车等在那儿，拉人嘛，等活嘛。我一上车，他就跟我聊天儿，哎，我说你挺乐观呐，开出租车辛苦不辛苦啊？他说辛苦能不辛苦吗？那我不乐观怎么办呢？我都下岗了。我说哎呀，你也是下岗职工啊？他说对呀，然后刚才那个广播里不是王老师不是说了吗？你得转变观念，不转观念你哪行啊？啊，我说那王老师就是我。他说真的呀？他说明天晚上你再来讲课，你这哪天来讲课我都不收你钱了。啊，但我不是天天讲啊，他就是一个礼拜有一次周期。我就说我讲完课之后，这样我就很震动。可能我后来呢到了加拿大，我能够有一种这个积极的心态，可能跟当时也有关。那么后来呢，就借着讲课认识好多朋友，我就到商业做那个就是职业经理人吧。所谓职业经理人，因为不固定，换了好多单位，没有10个也有8个。为什么？大家都在创业。我到那企业大型的那个超市，多到300-500人，少到几十人。小型的连锁超市有10几个，连锁药房、服装城。那我到那儿给大家讲那个员工培训、职业规划，去制定一些制度，帮助这些老板把企业建立起来。可是建立起来了，他经营不下去，他又黄了。黄了怎么办？那我就还得换一个工作。所以在国内的工作也是跳来跳去。临到这儿来之前，我是在一家连锁药房。那个我的工作呢，每天就是老板开着车，或者是司机开着车拉着我到各个店去巡店。我一去之后呢，员工都立立正正站着，就很怕我，哪儿没扫干净了，赶紧去把它扫干净。可是我到了加拿大以后呢，那这活儿就轮到我来干了，别人来看着我来扫地扫的干净不干净了，啊。所以后来我才知道，我们当时呢，那朱镕基当时说了一句话，改革它是在他们地雷阵，可是当时他不知道，我们这些人在默默地在前面给他排雷。我当给工人讲课的时候，工人根本不听。我们的一个讲课的老师到现场来了，来进了一个年轻，我不听你说，你给我们找工作不？你给我们找不找工作？我到前面一站，我说我也是下岗职工，我一句话他们就不吱声了，对吧？我也下岗职工。那他们就能听进去我说的话，我这也明白了，他们为什么找我来，是吧？接地气啊，跟大家能沟通，对不对？那我今天我讲快乐生活每一天也一样，因为我不是什么名人，我不是什么大腕儿，我也不是什么专家，我讲的也正是你在生活，你也可以。国内呢，我这么忙，我还是以我先生曙光同志以他为主的，他在国内更忙，农机行业小有名气的专家，他的生活基本都在外边，要不就出差，要不就出国考察，给别人做鉴定，他就是这样。我们两个是干嘛呢？不在生活，我们俩是在干事业。忙到什么程度呢？我们家孩子，学校开家长会，学校开家长会，我这边也开会，怎么办？派我们下边老师去开。学校说的，哎呀，现在扫雪，沈阳下大雪，那曙光出差了，我这边也忙，怎么办？让他司机去。学校老师说你这家长这么难见面呢？实际我们不是难见面，我们这孩子学习好，我觉得用不着留学老师。那我没有空，那他们去了。那上初中的时候呢，人家家长都往学校给孩子送饭，那我呢上饭店去现点了菜，点了饭给送到学校去。这是我的上半辈子，我把我的一生一辈子当成2辈子过。第2辈子从50岁开始移民到了加拿大。我来了之后头2年做过什么？在餐馆洗盘子，帮厨，切菜切肉，一切切1天。然后在那个大统华那个外边那个副号，就那个食品摊儿，清洁工，擦桌子，端盘子，倒垃圾，扫厕所。过去我检查别人的，现在全是我自己干。我从那种环境，就是临上飞机头1天我还在那上班，一下子到了这种环境，这么大的一个落差，我真没有觉得我有什么改变。完，他们后来就说了，你心里挺强大呀。
我不是心理强大，我真是就觉得，我说你刚来的时候，你必然要经历这些。你到了一个社会，你从零开始，什么都不懂，谁给你预备下来呀？对吧？我可能在国内经历了改革的这些变化，那么到这儿来的时候，我认为这些苦我是必须要吃的，而且我相信，通过这些吃苦，下半辈子我就到这儿来享福来了。那么从2007年登陆到现在，到明年4月份，整整10年了，现在9年多，真是一晃就过来了。我都没觉到，他们说我是中老移民，我觉得我还是新移民。怎么时间就这么快就过来了，是吧？那我跟大家分享这个呢，就是什么呢？生活当中没有什么是不能战胜的。那如果说你需要战胜的话，战胜的就是你自己。当初我是聋哑人，那我现在呢，我能做到自食其力。当初呢，我自己来生存都是问题，我现在呢，我能帮助很多人，确实觉得我很快乐。心呢要大一点，所谓的心态，态字是什么？你看啊，态哈，大，加一点底下写，就心大一点，心大一点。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你自己要把它走出来。啊，咱们知道谢晋吧，大导演哈，我举一个有名的点的人，他有3个弱智儿子，唯一一个不弱智的啊，2个儿子1个女儿都是弱智，唯一一个不弱智的，先他去世了，50多岁，比他先去，他受的打击得多大呀？但是你看人家那成就，人家该怎么过怎么过，要战胜的就是自己，心大一点。那个王朔呢，知道吧？痞子王朔哈，他教育自己的女儿的时候呢，他说我不希望你有多成功，我就希望你心理强大到混蛋。他说话比较痞气哈，这个话糙理不糙。他希望他女儿要有自信心，谁也打不倒啊，不能被一些流言蜚语，别人说一些什么事儿就把你给击倒了。那心理强大了，你才能继续往下走。有些名人，你像那个崔永元他们不也得抑郁症吗？最终他们靠很大毅力要走出来了，对不对？所以战胜自己才是最难的。那第二方面呢，就是说对别人不满意，你周围的除了朋友就是同事，再就是你的家人。跟你接触最近的就是你的家人，我们接触最多。如果你能把你和你家人搞得很好的话，我相信你的心态调整好了，和你的朋友也能相处得很好。有这么2口子，他2个人都是博士，啊，到这移民来之后呢，女方带着孩子留下了，男方不认可加拿大，他就回去了。他觉得在国内像狼一样的生活更好。可是呢，就在这个过程当中，教育孩子这不是一个短期哈，教育孩子他们俩就出现了分歧。这个孩子呢，男方愿意让他学钢琴，让他妈培养他就是打球什么的，就这些业余爱好啊，拉小提琴什么都要来。这个妈妈说她不愿意学，我就不让他学，顺其自然。他想学，我要培养他；他不学，我们不要去强求他。他妈妈就接受加拿大的观点。可是呢，就这么简单点事儿，教育孩子点事儿，这2个博士愣是研究不通，啊，研究不通。那么因为这个孩子，这么2个人就总是在吵架，国内国外吵架，隔着太平洋吵架，啊，有的时候男的也飞过来。最后的结果呢，我认识打电话都是认识到的时候呢，离婚了。2个博士处理不好家庭事务，离婚了。啊，高智商解决不了生活的问题，缺乏互相理解。还认识2个朋友，这2个朋友是我见过这个女方，他俩都是地产经纪。那么住在西温的一个大 house 里，这个女方我见过，非常漂亮，可以说是白富美。那么在她眼里，她来讲她老公的时候，她说老公就是高富帅，因为能配得上她的嘛。那么他们的婚姻呢，她觉得很美满，很幸福。可是有一次呢，她自己出去游玩了，上欧洲。当她回来的时候呢，发现老公没来接她，啊，老公没来接她。然后等她赶回家的时候，发现这家已经散了，没有，空空如也。这东西，她老公的东西收拾收拾都拿走了。她打电话，她说怎么了？发生什么事儿了？老公说你到某咖啡馆，我跟你谈一下我们俩的离婚。她当时一个晴天霹雳就懵了，她都不知道这个婚姻怎么走到今天，她觉得很好。什么原因呢？缺乏沟通。缺乏沟通。你的婚姻当中发生什么事儿了？这个男人被小三儿给领走了，你都不知道。所以这个女方也在反思自己。她说这里可能也有我的毛病，我不知道他在想什么。2口子在一起，
还有个孩子，他不知道老公在想什么，他觉得每天还挺好，所以他问我，他说你是写文章的，你把这事儿呼吁呼吁。我说这隐私不怕别人知道吗？他说不怕，所以我写了美满婚姻遭遇清谈，我写的这文章登过报纸，网络都登过，对吧？他说你帮我问一问，这男人都怎么了？他说我都具备去那个当别人小三儿的这样一个条件，结果老公还被人家撬走，他真是不明白。他说男人都怎么了？他说在我身边像我这样的例子，他说如果你愿意采访的话，有5、6个，我们经常在一块儿交流。那么缺乏理解，缺乏沟通。我这儿呢有一个幸福家庭公式，就说你要懂得包容，要懂得理解。有一句话叫什么？叫结婚之前你要睁大眼睛，结婚之后你要睁着眼闭着眼。为什么呢？结婚之前睁大眼睛要看对方适合不适合，在大的方面和你能不能合得来，能不能走到一起。如果不行，两个人分开很容易，对吧？结婚之后，好的坏的你都得接受，他身上的优点缺点，当他走进你的时候，当他卸妆的时候，在家里随便穿着睡衣的时候，他所有的缺点都暴露在你的面前，你什么都要接受，所以你就要睁着眼闭着眼。总有这样一个画面在我脑子当中闪现，就说大夏天知了在叫，好多人在旁边大树底下这个纳凉，那就有一个民工推着一个独轮车，上面是他的全部的家当，然后呢，他的媳妇儿呢就盘腿坐在独轮车，就在路上走，在这过一个这个拱桥的时候呢，他的车一歪，就把媳妇儿摔地下去了。他说：“哎呀，这样坏了，这有戏看了，这媳妇儿不得暴跳如雷吗？”结果呢，这个媳妇儿坐地下坐了一会儿，啥事没有，拍拍屁股哈哈笑，起来拿起来车上那个挺脏那个手绢上来给这家老公去擦汗去了。所以这个时候呢，我就觉得这个画面当中看完之后，哎呀，我就觉得这才叫恩爱夫妻贫贱夫妻，这是恩爱夫妻。后来《非诚勿扰》当中有一个女嘉宾说的：“我宁愿坐在宝马里哭。”这真是不知道生活的滋味儿。你坐在宝马里头哭，你和这种坐在独轮车上摔在地上还能笑的人，是一个层次的生活吗？真正的快乐是你自己的感受还有这句话，就是成功是别人给你贴标签，可是快乐是你自己的感受。你感受到快乐了，你就快乐；你感受不到，别人觉得你挺幸福，你并不幸福。那么科学家呢，他就做过这方面的分析他说，不管什么人这种分析都是大数据统计出来的，就是说在你周围的人群当中，喜欢你的人只占20%别失望只占20%。那不喜欢你的人呢，也占20%。那还有60%是什么？就是无所谓，你做什么跟我没关，我不感兴趣。那个占了60%。那如果是名人呢？他可能争取更多人对他好感呢，那他争取的是那60%。你再能耐的人，那20%就是平均来讲是客观存在的。那么了解这个有什么好处？这个东西分析出来有什么好处呢？就是说你不会再去为别人不认可你去纠结，你不用去纠结。志不同道不合，以后我们少来往就是了。物以类聚，人以群分那你合得来的人，大家就来。20%的朋友，你是要珍惜是要珍惜的。和家庭一样，这个朋友每个人都有个性，他有个性，你要包容只要不是大的原则问题，谁都有缺点谁都有缺点，谁都有个性。他说的话你也许不中意，晾2天，过2天大家还是好朋友。可是如果说他观点跟你就不一样，现在我是这么理解世界上其实各个国家有的时候又战争又什么互相之间有一些外交一些纠纷什么，我感觉好多都是说价值观不一样尤其我们从国内来的，国内好多价值观和这边的价值观真的是不一样那我们好多人喜欢这里，不光是说这里风景好环境好，更重要的是认同这里的价值观不知道大家同意不？起码我是这样我是这样。所以别人不要太在刚才说了，内心强大一点，不要玻璃心不要玻璃心。那么对朋友呢，换位思考，理解包容理解包容。与人相处呢，你不要要求别人改变
你要要求你自己改变，改变的还是你自己。我们在座的可能没这么想，但是呢，我在网上待的时间比较多，我经常上网写文章。那么在网上呢，发牢骚的人就太多了。发牢骚说什么呢？说加拿大这个地方是什么鬼地方？就觉得加拿大不好。这个大农村，一个大农村，等过2天下雨了，更没法待了。哪儿都不好。那我也纳闷，哪儿都不好，你怎么不回去啊？但是真回不去，因为什么呢？孩子、老婆都喜欢这里。当初出来的时候吧，美其名曰绝大多数人都是为了孩子，对吗？可是来了之后呢，人家小孩很快就适应这里，孩子、老人都喜欢这里，对吧？可是呢，在国内呢，是精英的你来了之后呢，由于人到中年学什么呢？起步呢比较怎么说呢？就跟年轻时候小孩学就费劲了啊。那么你可能遇到困难就更多了，好多人就消沉下去了。你在国内的优势就不在了，没有了。在你孩子面前你都落后了。首先语言上人家说话你慢慢就听不懂了，对吧？人家讲英语什么意思不知道了，加拿大一些新的观念你也跟不上了。走路过马路，你非要穿马路，孩子不让你过，你俩的代沟就出现了。那么你回不去了，你怪谁呀？你怪加拿大吗？你还是怪温哥华呀？温哥华在世界上连年被评为人类最适宜居住的地方。那么这么好的环境你还不适合，你想去上哪儿啊？你怪不得别人，这个也是怪自己。你如果没有超人拯救地球那2下子，那你就只能适应这个环境。当你看这个世界一团糟的时候，其实是你这个人已经糟透了。你当初一无所有，这个地方陌生的环境你都敢来，那国内已经那么好，你有原来的基础，你还不用从0开始，你为什么不回去重新干一条？那真是一条路。可是你如果没有勇气，或者你没有能力回去，怎么办？你就得适应自己，自己改变自己来适应这个环境，否则呢，你就自己跟自己过不去。在网上，我这个发了一个帖子，一步一步走进加拿大。我写了7年，我就看着有一些老的 ID 在上头发牢骚，就发了7年。这7年我在每天努力的，每天在过每天的日子，他每天都在发牢骚。7年以后没有改变，我说的不是一个人啊，网上好多。后来我就说了，这绝对不是移民的全部。移民当中，我后来参加了好多社会活动，我发现积极的人还是很多。那么不积极的人怎么办呢？他憋在家里，他不上网发牢骚，他干嘛呀？他就把自己关在屋子里头，谁也不认识我，那我就说话骂人，说脏话，我怎么发泄怎么来。实际上，你带给自己的全是一些负能量。所以说，当你换一个思维的时候，你过的生活就不一样了。同样在一个城市，有人过得好，有人过得不好，什么原因？从自己身上找原因。